听这台车的声音，行驶的时候有踏的声音。检查这两个轮子，右边这个轮子没有问题，但是左边这个轮子上下晃动比较厉害。把这个轮子拆开检查一下，看里边是什么问题。应该是轴承的问题。现在把这个轮子取下来，拆掉看一下。没有猜错，确实是这个轴承坏掉了。这个轴承已经散架了。现在拆掉，把它换一个新的轴承。把这上面的这个旧的这个轴承的外圈，给它用这个工具给它取下来。好，现在外圈取下来了，内圈在这个半轴上，也把它给取出来。好，取掉以后，我们现在拿一个新的轴承装上去，新的轴承装上去，把它砸到位。现在给它装到车上。现在这个装好以后，把这个两个卡王给它卡上去。这个轴承换好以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刹车片装回去。装回去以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轮子也装回去。装回去以后，把这个螺丝打紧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轴承就已经换好了。现在试一下这个车子有没有问题。现在这个空载情况下是没有问题。正常行驶还是有这个声音，估计是差速包有问题。下个视频把这个差速包打开看一下，是不是里边齿轮有问题。